要启动，要启动。你自己那个关要抓一下，因为大家会一直往前走，你看大家会散掉好了。哇，绿绿的，哎，你都有绿的啊。烟火一样绿绿的。这边也是正面的。我要开闪光吗？转过去啊，差不多20秒。转这样哈。对啊。不见了呢，荧幕不见了，哦，不用管了。可以坐着。高铁站这里。这个还好，重头戏应该忘记了。
送啥？你可以用闪光灯。这样我拍不起来，你还听不懂。一点对。别吵他，吵自己。那个光线这样子，它会影响你都不知道。那个大灯也没关，不专业。15分。一开始就是没有，没有注意。
这个按掉。